你一点都不负责任，我要怎么相信你啊？对不起啊，你不要这样好不好？不要过来，你再过来我就跟你离婚。你整天跟我说这，我不管你是你给我瞎，你给我瞎来 PK 啊，昨天后来我坐上一台计程车，然后他就开到一家洗车厂去，洗车洗出来之后，你知道我就好像掉到异次元里面，所有的东西都变得不一样。老婆，对不起啊。王大乐，老婆不能乱叫啦。其实是我女朋友哎。你去发个酒疯险就算了，你还说什么？其实是你老婆，你就是在演哪出啊？啊？我只知道我是你老公，你是我太太，我们就是夫妻。不，我的刺青呢？怎么可能不见了？我的无名指上没有刺青。77520，77我爱你，老婆是真的爱你的。他到底够了没啊？你自己条件好好的，你为什么想要去抢人家女朋友啊？还是你自己最好兄弟的女朋友？